了今夜，又搁是无聊的青春，这敢是风干的命运？要一个白小妹妹，因为看到秀兰玛雅呢穿着白色的衣服，她本来姓蓝色的蓝，就改成姓白了。她本来看到黄文馨穿蓝的，有没有？本来姓黄，后来姓蓝。现在改姓白了，真是可爱。你倒是鬼千样，你很善变哦。你到底姓什么啦？姓白。他姓白啦。笑了。你不跟他笑咪咪。他说他每个礼拜都看我们的节目，每个礼拜下巴都掉下来，因为呢太好笑了。有这么好笑吗？有，笑得下巴掉下来。好，今天要点什么歌？今天要点米乃加你灯。米奈来叫你等，米奈人点米奈叫你等。对啊，你来去点这条。因为伊打拢困袂起。你这么小就失眠了？是安尼吗？不是，是我半夜差不多要一点多才会睡。你想到没？一点多才会睡。啊，你会唱这首歌吗？会。会啊。你会啊？那你要是要上台一起唱吗 ？OK。哎呦，唠英文哦。哎呦，来，欢迎他上台，白小妹妹。白小妹妹会唱歌，来，白小妹妹来，你要跟谁一起唱？我婆，跟谁一起唱？要跟黄文馨哥哥合唱。黄文馨哥哥合唱，跟我合唱。你叫他哥哥，然后你叫我，你应该叫我弟弟。黄文馨 OK 吗 ？OK。来，米奈叫你等。来。想着无聊的眠床，眠哪会这呢长？温柔的双手划过你的红唇，想要挽回你的风动的灵魂。人生孤单。想着寂寞的眠床，路哪会这远？明明知影，你只是无岸的船，嘛是了解咱只有露水的情分。过了今夜。可是无聊的青春，这敢是风干的命运？好，唱得很棒啊，白小妹妹，谢谢你。来，给泡泡过来姐来。谢谢。